陶乐斯，今天呢是6月13号，礼拜一。我现在人呢在外澳车站对面的外澳沙滩。今天呢就是国巨他们种子的培训营的结训比赛啦。1、2、3，要亮相！对了，去下去适应一下，下去适应一下。在正式第一个 hit 的比赛之前，先让他们再下去熟悉一下今天的海况。我们来去看看这边的家长，来问一下他们现在的心情怎么样。请问一下，你是哪位选手的妈妈？是巧瑜妈妈。巧瑜妈妈是妹妹。她平常在除了冲浪，有在做什么其他的运动吗？她运动蛮多的，比如说体操，来练3天。如果冬天以前可以出国的时候，会去滑雪。那今天会选出3到5位真的加入国巨的团队。那妈妈现在心情怎么样呢？我觉得顺其自然啦。因为我们真的是初学者，能够参加，认识这么多喜欢冲浪的小朋友，也还有愿意支持冲浪小朋友的家长们，我们都觉得非常的开心，就是不寂寞。那我们就一起帮巧瑜加油。谢谢、加油，拜拜。如果有看上一集的朋友应该就知道，我们这次有一对姐弟是来自花莲，而且那弟弟是我们这一次12个小朋友里面最小，才8岁哦。来，我们来访问一下他的爸爸。爸爸这样带着他们经过这6个礼拜的那个心情是什么呢？国巨办这个真的让喜欢冲浪的小朋友进步很多，小朋友自己也会有感觉，相信他们也交到非常多的好朋友。对啊，对，你看姐姐跟他们完成一团了。中间还有一段是有休息的，其实我们会觉得不习惯，怎么没有来营队了这样。哦，端午节那个礼拜。对对对。那如果真的变成培训的国手了，爸爸觉得带这个小朋友跟一般就是正常上学的小朋友这样子，会不会觉得带起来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压力之类的？如果要多一些训练的时间的话，我们就是会把时间安排得更好一点，然后让他们的生活中可以去接触更多东西这样子。期待就是两姐弟有机会可以进到国巨的团队哦。好，谢谢。今天这个比赛你会不会觉得很紧张？我是还好，因为有比赛的经验，因为上次比赛会很紧张，这次比赛想说不要再太紧张，再轻一点，这样子才不会失常输掉。那你有信心最后可以跟两个哥哥们一起加入国军吗？可以，好耶，很棒，谢谢杰米，加油。谢谢。经过这6个礼拜的训练啊，你觉得有没有把握呢？有啊。对，不管最后比的结果怎么样啊，你之后还是会继续冲浪，对不对？对。祝荣硕今天有好的表现哦。米瑞，你是从哪边来的？台中。哇，那你今天几点出门啊？住这边。那经过这6个礼拜训练，你觉得你自己这样的成长，有没有机会打败其他选手，加入国巨的团队呢？还没有升级，不一定哦。希望不管今天比赛怎么样，都可以看到李瑞之后在冲浪上有很好的表现哦。这6个礼拜参加这个国巨的种子营啊，感觉是什么样子呢？很开心，因为他们都会冲很厉害的，所以你觉得跟比较强的人一起冲，也会激励你变厉害，对不对？对。不管最后比赛结果怎么样，那祝你可以玩得开心哦。好。现在这个绿色旗子代表什么意思？比赛开始。那剩几分钟的时候会换成黄色的旗子？5分钟。那如果时间到的话嘞？是红色。好像红绿灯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旁边现在姑姑上面在贴有1、2、3、4的那个呢？是优先全版。好，谢谢 Jerry 跟我们说明哦。
恭喜阿柳拿下我们的冠军！你知道你刚刚最高分是几分吗？7.多分。7.75。那你对于今天自己这样子的成绩满意吗？还可以。你是第一次来这个浪点吗？那你觉得这个浪点的浪跟你平常在花莲玩的浪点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就是它会有两边拱起来，然后就可以做最后的 ending。恭喜你今天有很好的表现哦，谢谢你，谢谢。耶、yeah, ，恭喜阿海谷今天拿下第一名，感觉是什么嘞？很快乐。那跟你预期的也不一样？不太一样。哦，真的、哦？你原本预期？原本以为第二 round 就会被刷掉。你觉得大家都很厉害？对。那这个浪点你之前有来过吗？没有。所以你觉得这个浪点跟你平常芙蓉冲的有什么不一样？它的浪的没有芙蓉那么凶。那今天这样的浪你觉得好发挥吗？好发挥，好发挥，很好玩，很好玩。恭喜你拿下第一名哦！好，那我们最后呢来采访一下今天的裁判，对，看看他们今天对这小朋友的表现觉得怎么样？请问一下，你们两位今天在帮小朋友评的时候啊，觉得跟你们平常评大人的这个比赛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在评小朋友的时候，会有一些蛮鼓励的分数，因为他们其实毕竟身体还没有这么有力道。哦，对，年纪还很小只。所以一旦有人可以做出比较稍微流畅，然后比较有一点点角度的这种分数，就会比较高。因为我看到你们最高分都给到6分，甚至7分左右，甚至快要到8分呢、啊。鼓励性质比较多吗？其实评分标准来说，应该是要把1到10分都用完，是一个最好的评分。所以其实只要他们在这样的组别能够冲出来，那样程度已经到几乎是快要把他会冲的都冲出来了，都表现得淋漓尽致，那就会跳到 excellent。啊，了解。那另外想请教一下 Kiki， 因为前两个月那个大浪人杯也是裁判长，那相较于今天这样评小朋友，你觉得这个差别？小朋友的还是比较好评，毕竟今天浪况蛮适合小朋友。哦，今天浪况也不错。对对，即使浪没有很大，那浪的力道都可以推动他们，而且对他们来说就是都蛮安全。大浪人杯的比赛都比较危险。对，没错。对，流也强，成人的选手也很难去表现出他们平常的水准。嗯，对，所以。我觉得就是这一场比赛是比较好评的啊，当然了，选手都很辛苦了。谢谢两位裁判跟我们分享，谢谢。最佳努力奖哦，有两位，第一位就是我们的张凯威辉哥，第二个就是体验屏幕，这样有技巧的得奖人，第一个是我们的江李队，第二个是我们的赵根毅，第三个就是我们黄庞琦。第三名就是周小鱼，第二名是佩妮蔡佩妮，第一名就是我们的陈婉瑜阿柳，第四名开始哦，就是我们的郭龙修修哥，第三名是我们的侯杰米杰米，第二名是我们的陈佛瑜普普，第一名就是我们的黄乐海阿海古，1、2、3秀，好，牙齿牙齿。你们表现得很好，可是我看过最厉害就是 final 4个人把10道浪冲满，总共是40道浪，我没有看过的一个记录，好不好？那你们做得很好，大家很卖力，连巧鱼都自己追到浪都站起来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们感到很开心。往后有进入培训队的就恭喜，然后再努力一下，看可不可以直接争取到职业队。那没有进的没关系，你有1年的时间可以重新再练习一次。那我们还会再等待你们再加入、再参加。种子，辛苦你们，谢谢。来走。讨论是从他们第一周，然后中间再来看一下他们，一直到今天最后的结训。我觉得呢，陪伴这些小孩，然后度过这个很难忘的算夏令营吗？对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棒的纪念。然后我也很荣幸能够受邀来，就是帮他们做测录，然后剪成影片分享给大家。对啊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里喽。喜欢的朋友记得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再帮我分享出去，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任何一集哦。拜拜。